众所周知，猫头鹰也是猫，在吃了老鼠、鸟类或者兔子这些动物之后，会把不能消化的羽毛、毛发以及骨头团成一个团再吐出来。它们没有那么强大的消化系统，所以只能采取原路返回的方式来送走这些没用的垃圾。虽然说弗兰科不会被饿死了，但他就更没有理由回到动物园了。动物园的工作人员先是用假老鼠引诱弗兰科，弗兰科不为所动，毕竟纽约无论缺什么都不可能缺老鼠的。紧接着又上了 Plan B， 用同样的声音来吸引弗兰科。不知道是因为自己独居太久，还是已经看破两脚兽的计谋，弗兰科还是不为所动。当然，更大的可能是因为猫头鹰大多都是独居动物，只有繁殖的时候才会和同类有交集。别说模仿欧亚雕鸮的叫声，就是再找来100来个欧亚雕鸮，弗兰科也是内心毫无波澜，甚至还想笑。